欢迎各位再次收看我的玩具开箱时间。好一阵子没有做点非变形金刚的开箱了，今天来给大家做一个组合模型，由 Number 57所推出的盔甲小队战五。从名字呢就能看出来，这是一组量产型小兵，其中还能分出地面作战部队、狙击手形态，还有侦察兵的形态。拼装的过程呢非常的简单。从身体到四肢的建构呢，除了说明书标示很清楚之外呢，组合的也可以说呢是从 A 到 F 的顺序来加以加工就可以了。玩家呢可以不用跳着编号来找寻零件啊。对于像我这样子比较没有耐心的一个玩家来讲的话呢，可以说是非常大的一个福音了啊。我们呢会先完成它的共用核心素体部分。那因为我之前呢也组合过他们家的鬼火，那素体的部分呢可以说是完全一样，所以这一次的组装速度呢有变得比较快，那素体的关节表现良好，可动呢也很出色，但是替换手的根部呢是有点紧，转动的时候呢可能要小心一点。在素体往三个形态之间的转换呢，就必须要拆下，还有安装一些新的部件了啊。地面作战型呢是属于它的一个基本形态。而它呢在转换成狙击手的时候呢，主要变更的部分呢是头部还有肩部呢会变得比较清亮，方便呢做长时间的伏击啊，这个造型的设计来讲也是比较合理的。侦察兵的形态呢，主要是变更它的一个头部，这个头部的造型呢跟合会上面呢是一样的，那看起来的话呢视野呢应该是可以变得比较广泛的一个优良装备。此外呢，战五呢也附带了两个小配件，一个呢是宛如空白机一样的机器，那另外一个呢就像是自走炮一样的装备啊，两者的话呢都可以做一个简单的小变形，然后收纳在一个小型的零件里头，然后呢可以把它背在背上。以及呢，这一组的产品呢也附带了无限扩充的地板造型。那初回预定的朋友呢，还能够多得到一把可变形折叠收纳的小枪，还有墙壁上的面板道具，算得上是诚意满满了。那今天呢，就跟各位介绍这组拼装简单1:24的战五小队组合的过程呢，大概1个小时之内呢就能够搞定了，是非常好上手的产品。谢谢各位的收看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